我就是自己很喜欢做这个生态调查啦。绿岛也是一个生态非常丰富的地方。今日阮看到一只、两只、三只海龟，最主要是今日的海就深的。我交付他们很多任务，就是你都是柯南，你都是侦探，你自己去找到啊，你去解读它，你不懂的啊，我再来补充我觉得的。有山有海有丰富的生态，一个独立的火烧岛，袂输一个大自然的教室。热人一日到，不少游客都坐船来这行搭。这几年来，除了观光客以外，嘛不少人选择定居在这。绿岛嘛是台东县少数人口正成长的乡镇。有一种那个在飘的蝴蝶叫什么？大白斑蝶，绿岛。今天山猪老师带我们来绿岛的过山古道，这座山的路都比较平。所以我感觉还好，只是太阳有点大。你要靠近眼睛，然后这个就不动了，不动这个。它是兰屿绿岛的植物，你们闻那个味道？香香的。对，香香的，对，你好厉害啊！绿岛人叫棒球啊。我今天没有看到蛇，山猪老师有讲很多关于蛇的故事，我听到很多我不知道的东西，我是还蛮开心的。哇，这个很像眼睛。我交付他们很多任务，就是你都是柯南，你都是侦探，你自己去找到啊，你去解读它，你不懂的啊，我再来补充我觉得的啊，跟你觉得的。当然因为我也扛回本来的这些嘛，我会比他们更知道更多的植物的生态啊，我就可以介绍给他们。它豆子红色的。还没有成熟的那个盾背春象。哦，盾背春象小孩。这囡仔因咧嫌的山地老师，是台东县自然人文协会生态解说员李金武。伊是台东人，从少年就开始咧做生态调查，对这动物甲食物，还佫有在地故事是百较有存。这几天啊，带这阵为台北来的国校学生甲老师做伙来熟悉绿岛。那个鹅掌柴的也是它另外一个名字，就像鹅的。是有那个人面图。协会总干事啊，是迄个赵仁芳博士。赵老师伊就为着要做这个代志啊，伊就找一寡朋友啊，大家做伙成立一个叫台东县自然与人文协会。这个协会就开始安尼运作。应该是我博士班的时阵啦，开始咧想一个问题，就是讲，啥啦，阮台东吼。无啥物研究历史资源，我开始出来教册了后，我就是讲安尼我就把我的研究放伫台东。就出力拔出去。好啊，你们看你们的公的母的。怎么分辨啊？对，你的是如果是凸出来的就是公的啊。你的就是公的啊，你的母的。所以今嘛无做伊的助理啊，但是无做助理会当做助手嘛。所以学会者若需要，比如讲我的经验的部分，是我会用带人入来，是讲我本来就是做调查，调查这部分啊，资源用得到，我就用斗相共。有没有看到人面吗？
有啊，在它的啊，头上。这个很有名，叫什么蜘蛛？人面对，人面蜘蛛啊。阮阿嬷是绿岛人啦，所以讲绿岛这个所在，本来我就一个足深的迄个感情伫咧。我开始来关心咱台东的代志的时阵，绿岛就变成我一个选择，我来关心的点的选择。这间绿岛厝是学会伫绿岛的活动基地，嘛是伫学会食头路的少年人因做工课甲生活的所在。内底成员是为台湾无共所在来的。我们的煎鱼辣酱，煎鱼是绿岛很重要的渔获。早期他们都使用最传统的渔法，叫做煎干钓。然后辣椒的部分，我们是跟台东的小农去跟他做契作，转变成伴手礼，也是希望保存绿岛很重要的煎干钓文化。我是桃园人，我住在中立，然后来绿岛差不多有快1年的时间了，这是我第1份工作，这样之前也都没有来过绿岛。平常就是负责跟小玉写一些计划，之前就是一直跟着他做那个生态的调查，然后知道他最近前一阵子有来绿岛这边，开始想长期定居在这边，发展一些台东相关的在地文化这样，对，所以之后就来到这边了。我就是自己很喜欢做这个生态调查。绿岛也是一个生态非常丰富的地方，主要是发展一些那个环境教育和户外教育的课程。如果你有翻到对的，就可以继续哦。你可以记得一下它的形状、它的颜色。这安娜，这蒸鱼就叫安娜。煎鱼对日本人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渔获，也是一个经济的产物。因为之前绿岛这边有那个柴鱼加工厂会出口到日本，这对绿岛人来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经济来源，对，我们就是为了想保留这个文化，就是发展这个的食鱼课程这样。这边的话有没有看到它的胃多？它的胃长长的。对，哦，它的胃。对，哦。去了解哦，原来鱼仔身体内底是安尼，原来是安尼去做一个柴壳鱼。对这囡仔来讲，伊就拍开伊家己的这个感官，伊就开始变成一个学习的主人。加油一点！有没有听到声音？有一点。好，那个肉已经剃掉一半。咱较早拢靠渔业嘛，靠掠鱼生活。从这20多年来，咧观光业逐发展起来时，这协会里面绿岛才会帮助绿岛这一寡观光发展个培养一寡少年的起来做观光业的，就是做生态，做导览的。挑战其实蛮有的，对，毕竟不是只有单纯做调查这样，还要做访谈啊。然后我们刚还有一些旅行社伴手礼的部分，对，要做一些行销等等之类的活动，这样，对，这是之前都没有接触过的。没有。我自己是一个非常容易晕船的人，对，所以来这个海岛工作，对我也是没有想过，因为平常都是在山上工作这样，想说继续把这边的生态，然后还有教育，对啊，就是把它真的可以发展成可以给在地的，比如说学校，对，它就可以一直延续下去这样。